早上好，朋友们，今天准备出发了啊，因为回来一个星期了，每天在家里，哎，也待不下去啊，收拾一下吧，也只我一个人吃啊，这么多，这个天气我把它带走的话，会不会馊啊？会不会馊掉啊？啊，这酱油我把我的酱油拿回来了，这个别忘了，也是我带上来的。我酱油别忘了啊，我还带一点菜出去，这些辣椒都不辣的，我还带一点菜啊。我看一下，这白菜。一直没吃啊，把它带起出去吧。白菜再煮，还有什么要带的？这个辣椒不辣，我把它带走吧。这辣椒不辣，还有这个肉我就不带了，因为我带走也不怎么会做。香肠是我带回来的。哦，这个香肠我就不要了，因为已经有那种香肠了。这里还有一道白菜，算了，这里两节骨带走吧。还有什么？肉我不需要，不要了。就这样吧，再带。这个生姜买的有点多，把这个生姜带一点。那米也要带上去。我老头他出去打牌了，出去一般的话两个人办好一点啊，一个人的话，一个人的话有点难的办啊。哎呀，朋友们，就差那个萝卜了，不知道能不能装虾呀？装一下吧。拿下去了一批啊，我算一下，把这两个瓶子灌满就差不多了。水种好了，现在有点尴尬的是这个米也好了，就是这个，都炖了这么多萝卜怎么搞啊？我只能把我下面的锅拿上来啊。把这锅拿上来，把这个拿下去也可以，直接倒下去。还有半条鱼啊，也要装上去。等看，我那个乖乖里面怎么还有饭啊？饭没了。这是那天在那个山里面回来，这有8天了啊。8天了，这要烧点开水洗一下，这不干这不行，烧点开水洗。鱼拿过来，哎呀，我了个乖乖，看满满的一锅，留了一点。我这两天在路上不用炒菜了啊，朋友们。哇塞，还有一点倒进去。全部拿下来了，装起来。这个自己做的香肠跟买的香肠就是不一样，感觉新鲜多了。在路上又给吃半个月了。全部收拾完毕，朋友们，准备出发了啊！朋友们，全部收拾好了，今天就准备出发了啊！今天啊。还有一件事啊，就是这个车子10000公里啊，要做个保养，不是大保养，小保养啊。上次做了个大保养，这次的话换个机油吧，就准备出发了。又一次路过荆州长江大桥，兄弟朋友们，我现在已经到达这个荆州了，马上就要下高速了啊。
我今天要保养一下我这个房车，我这个是二手的房车，这是第三次保养了。到了啊，朋友们，上次也是在这里保养的。看一下底盘，底盘没什么问题啊，因为我一般开车都比较小心，所以的话没啥问题。现在吹一下这个机油盒啊，哦，有蛮多灰。吹一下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就不换了啊，朋友们。这玩意我感觉最少要跑两年吧，我这跑了半年，换一个的话太奢侈了。机油格不是空气滤芯。对。怎么？哇，好多灰啊！吹一下可以啊，里面。吹嗯。吹完之后效果不是蛮好。我再跑两万公里了。跑两万公里，嗯，嗯，两万公里了，应该还可以跑的。这个买一个要100多块是吧？我上半年才在你们这里换的，6月份换的，我看吹一下行不行？这个有再进去啊，你拿一个新的试一下。半年，6月份换的，现在11月份，才跑了半年。这个你把手换下来试一下，先试试。哦，那换一个吧，换一个吧。对，这个进去。嗯。机油壳底是挂湿了的，对不对？要盖那个，要盖那个白色的垫子。他当时问我确认了几遍，他说他要把这个油底壳换掉的，我没换。换油干嘛？因为他怕他说这个挂湿了嘛，那个螺丝。挂湿了。嗯，挂湿了吗？你九二有没有？没有啊，他不是像没有挂湿吗？垫子像垫子没装。哦，没装垫子啊！啊，我那个垫子的。哦，那太不专业了啊！他当时没跟我说，他就说滑湿了，他说不安全，有怕漏油，就搞了一下。后来他要把这个换掉的，我没有换。你奶奶说要你换油离合。啊，他说滑湿了，他说那个螺丝滑湿了，不保险。不是，他说是下面是这个滑湿了，不是螺丝滑湿了。这个你这个螺丝本身不需要拼命的久啊，上面一带紧就可以了。他没有垫子，他就是给我搞一缠了一层那个白色的那个，嗯，他说把油底壳都要换掉的。我当时就没有，我就查了一下资料，没有换。现在加了垫子了。嗯。哎呀，这下。有个垫子的，下次他说没有的话，我就知道了。朋友们，这个他有一个垫子的，上次他可能是弄掉了，他说这个地方漏油，要把我的油底壳都换掉的，你们还记得吗？在那个云南的时候，现在有垫子了。那不要，肯定之前在你们这，我上一次在你们这里保养的，你们既然这一次都有，上次肯定有啊。对，这次。弄完了啊，朋友们，现在检查一下下面没有漏，把这个玻璃水加一下就准备走了。弄完了。那个就是接丝的那个机器是吧？它都插不进去。我那个口太小了，买一个什么转换器？它能把所有那个丝电的那个都通用吗？我那个口太小了，丝电的它就是插不进去，我到现在还不知道怎么解决。你应该有根线的。我一根线，但是它只能插220伏的那个插板。
它不能插那个就是那个快速充电的那个机器，是不是？你说城市里面都有的，对不对？那种机器，对不对？那充电桩嘛，你说。充电桩，它就是用不了充电桩。也不是说充电桩。转换，它充电桩也有很多种嘛，对吧？对，然后这个七孔。七孔九孔就两种，所以我从来没有在充公充电桩上用过。不是说能充电桩，然后这个的话，他们一般都是用220伏或者380伏的行。我这个用不了啊，关键是它这个老接口啊，我有一次在充电桩那里一插，它这个小了，它对接口对不上。你这个三孔的线你都没有吗？有啊。有的话，那你是然后前面那个插头小了还是大了？插头是插在插线板上面的，对，就是一般的插头啊。一般的插头，它应该是然后稍微大一些，三孔的。你先我看一下。灌吗？你这？灌吗？这然后是一种扬声的。灌哦，那就再兑一点自来水进去。自来水倒进去了，朋友们。这个玻璃水老是不够，每天都要用。还可以加多少了？这加完，好，把这个泵我倒进去算了。等一下我，我把那个存档拿出来，在那个财务史记上。737。完了，朋友们，现在把这个车洗一下。我这车也是好几个月没洗了，洗一下咱们就可以出发了。今天晚上可能不走了，晚上去逛。